心，我嘛虽然亲像坏，什么事做代志不拢无关系，咱小酒来去卡拉 OK。あなた你是来尴尬的话，私不嘛定甲会歹势，一定学了阮这句讲早的话，嬉しい，阮欢喜在心内。ちょっと待って，我稍等一下，お願い，莫讲别走的，爱是对你就算爱我无后悔，原来你的心比爱你来遐多。衝動な銀行のせ気持ち悪い几百回你用ビール乾杯上よ酒乾杯咱さよならでございますちょっと待ってご相談一下お願い莫講別走愛してる就算愛我無後悔原來你的心比愛你來遐多頭衝動腦筋五彩気持ち悪い幾百回你用ビール乾杯上よ酒乾杯咱さよならでございます恰恰恰，有香，はい。可愛いね。哎呀，ありがとう，谢谢谢谢老师。你的歌声哦，在这个舞台上呢，真的是又活泼又可爱。这是第一次，3位男评审老师从头笑到尾，都有录起来，真的。你知道吗？你看。所以你看你有多可爱，你就是这么可爱，然后你的表演又很可爱，而且你一进歌了就入歌了，入了歌的这个画面，马上我们就看到了居酒屋，然后就看到了很多人在那里很卡哇伊的这样子唱跳的感觉，真的是。都不是做作的，非常的自然。你的歌声的那个抖音很好听。今天的歌因为是轻快的，所以你没有展现其他的转音，但是你的这个音呢的抖音啊，你的音质、你的歌声都非常非常的好听。然后今天还是那句话，今天的局面可能大变动。玉嘎讲，はい。好，今天很棒，这首歌太适合你了。哇，太开心了！谢谢老师。在你唱这首歌之前，我们的印象是冰冰姐，但是那是很久以前的。她以前也是这样的形象，很可爱，然后从日本回来。但是过了这么多年，我第一次再次听到有人唱这首歌，又唱出不一样的感觉，而且你唱的方法有自己的那个 style。好，然后你说你在居酒屋工作，你整个把那个。整个场景全部都搬到台上，我觉得今天的表演是100分，很棒。这首歌完全你把它发挥到另外一种味道出来，我觉得很喜欢，谢谢。谢谢老师。